大家好，我是小妹。今天他们俩兄弟又来哥哥房间搞了，就是装那个电线，到时候用空调的时候可以用。丢在这里给叔叔和爸爸就行了。累死了。老姐高兴讲一不姐姐。是啊。帮你做吗？帮你做工嘛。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，至少我们你不是拿那胶管的剪胶管那东西剪不好剪一点吗？你让他为什么还要剪？彼此约束，更不需要言语的承诺。只要我们能自由吹胶塞进去。许多回忆，愿你的醉意又和我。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，这进那个钻头，刚刚那个钻头没有牙的了。那么难下吗？有问题这东西。钉子要不？開始搭書本先攞啊！去兩公嘅，封路吧，冇多多吧？換一個2.5的過來。冇嚟過呀？冇得攞。这个电线是2.5的，刚刚拿的是4点的上来。这样子接吗？弄成怎么接？我以为你拆开，割掉那里，然后就那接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好的，电线都已经装好了，东西也全部搬下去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，喜欢小妹的记得点击关注哦，拜拜。